耀眼的那轮明月上，顿时间射出一道密集的光束，而这光束像是巨蟒一般开始疯狂的蠕动弯曲，急速而下，在被耀眼月光的照射下，他们的身躯也是有些无法动弹。杀神阁的数百道身影皆是面露惊恐之色，纷纷神力涌出抵御这些月光中的能量，这才有着行动的资格。不过好在玉瑶的攻击对象不是他们，而是杀神阁的第一天骄，虚空上的密集光束直逼对方。真以为我怕你不成？杀神阁的第一天骄一抬手便是厉声喝道，旋即开始疯狂地将体内所有可怕神力凝聚出来，在其身后便是出现了巨大的身影，而这道身影就与他本人一模一样，手中紧握一柄极其锋利之剑，散发出惊人的杀气，仅仅是这些杀气就能够让众强者感到恐惧，这股杀气太强了，就算是我们如今的实力都没有与之抗衡的资格。御神阁中实力达到四重天卫神的精英强者都感到了震撼，唯有五重天卫神方才能够与之抗衡，也不知道他们的御瑶队长能否扛得住对方如此惊人的杀气。大神剑牵引杀，随着这位杀神阁第一天骄化音落下之后，身后那巨大的身影便是瞬间消失不见，再出现时已经出现在了那光束之前，挥舞着手中的杀气之剑与那光束撞在了一起，瞬间天地间开始彻底的摇摆起来，那里的爆炸声响起后，一道道可怕的能量波席卷开去，两道大神技的对碰足以毁天灭地了，方圆万里之外的一切事物都是被其直接影响，山崩地裂，惊天动地，众强者也都是立马运转神力抵御着这些能量波所带来的攻势，然而实力稍弱者都无法抵御直接被其能量波击中，双方人马皆是有所损失。就在众强者以为该结束的时候，突然间又出现了两道巨大的身影，在玉瑶的左右两侧对着其娇躯狠狠地刺出手中的那柄惊人杀气之剑，被杀气牢牢锁住后，不管是谁都无法摆脱。你说了，杀神阁的第一天交见自己的攻势直逼玉瑶身躯时就已经知晓了结局，这就是他能够击败同阶级对手的强大手段，就算是同为御神阁的第一天娇女玉瑶，怕是也无法抵挡住两道惊人般的杀气攻击。玉瑶此时的表情没有丝毫的变化，冷冷的神色中看不出一点惧意，毕竟她是御神阁的第一娇女，如果内心不稳定的话，也不可能会让她达到这样的高度。就在左右两边的惊人杀气之剑距离玉瑶不到20公分时，天空上的耀眼月光再度一亮，一股同样惊人的恐怖力量锁定她的左右两边那身影上，下一刻两道月光划过虚空，比起之前的光束更加的强大几分，散发出阵阵咆哮。如果说之前像巨蟒，那么这次便是聚焦，毫不意外地轰击在了两道惊人杀气的身影之上，再度引得天地发生巨响，可怕的音波中带着毁灭般的力量，将万里之外的所有区域都夷为平地，寸草不生。同时爆发出耀眼的月光，直接将整片天地都开始笼罩而下，使得双方的无数道身影都无法看清里面的战况，只能用手遮掩刺眼的月光。也不知道过了多久，天空中传来沉闷之声后，月光才渐渐散去，他们也是急忙地揉了揉眼睛，将目光投向虚空之上，望去之后，他们的表情都是有着变化起来，甚至透着惊骇震惊之色。此时的虚空上，那里依旧踏空伫立着两道身影，只不过他们的身躯上皆是有着不少的伤势，嘴角边也是流出了鲜红的血迹，看起来这一次的对碰下双方势均力敌。而杀神阁第一天骄的表情也是极度的狰狞与扭曲起来，他这一招乃是击败过同阶级的对手，这一次竟然不但没有将对方击败，反而自己也被对方击伤，真是该死，我的牵引杀怎么可能会被你抵御而下？玉瑶，我非杀了你！愤怒到极致的杀神阁第一天骄，他龇牙咧嘴，仿佛恨不得将玉瑶给吃掉。面对的玉瑶那精致绝美的容颜上也是浮现出了苍白之色，看来刚刚所施展的底牌也是用尽了所有，也只能与对方打成平手。杀我，你还有什么多余的力量？杀我半斤八两罢了。玉瑶冷哼一声，眼神淡淡地看着对方，看到对方如此挣扎的模样也要有些好笑，能够成为杀神阁的第一天骄，其心境自然要比寻常人要高，不过看到对方这样，好像他的心境也不过一半而已，就算是死也要拉你陪葬，还有你御神阁所有人都要陪葬。杀神阁的所有人听令，不管用什么方法将对方的人全部杀死。被玉瑶打破了他那能够在同阶级无敌手存在之后，他现在近乎疯狂，眼球上布满着血丝，狰狞的目光犹如是饿狼一般。就在双方再度拼死一战时，一道可怕的气势瞬间朝着他们这边笼罩而来，所过之处空间都开始扭曲，能够仅凭气势就将空间扭曲的话，五重天卫神是不太可能，唯有五重天卫神之上的六重天卫神方才能够做到，而进入无量神渊达到六重天卫神的只有那神器联盟的四域天神君。难道这股恐怖的气势就是那四域天神君？双方的众强者直接忘记了刚刚还要开打，结果被这一股可怕无比的气势影响，停下了动作。真是热闹啊，杀神阁御神阁为抢夺紫色神量天元池大打出手，还拼个两败俱伤，真是有趣。此时一道曼妙的身影踏空上前，只见他长发挽起，梳成流云髻，再带水淡生烟冠，中嵌以一朵海棠珠花，两旁垂下长长紫玉璎珞，
至肩膀，额际依然缀着那弯月月，身着一袭金红色绣的衣衫，那般模样令得下方无数男子眼睛直勾勾地盯着这位颜值极高的极品女子。但是有这想法也没有那个胆子，四御天神君玉瑶和那杀神阁的第一天骄神色凝重地望着眼前的这位极品女子。刚刚还愤怒无比的杀神阁第一天骄此刻也是恢复过来，带着惧意地望着对方。就算是他全省时期面对神奇联盟的四御天神君都是无比的忌惮，更何况是现在的状态下。虽然他们最强五大超神势力底蕴很强大，可是面对神奇联盟的时候还是存有一丝忌惮。神奇联盟的强大可不是超神势力就能够比拟的，如果一些不知好歹的超神势力想要与神奇联盟抗衡的话，岂不是在自寻死路？当然这也此次进入无量神渊中的最强五大超神势力，能够对抗神奇联盟的在整个诸神万界中，除了那超神巨擘势力神渊宫，怕是还没有任何一道超神势力有实力与之抗衡。你们神奇联盟怎么来了？不会是为了这里的紫色神量天元池吧？御神阁的玉瑶面色微微一凝，心底里想着自己刚刚与对方打得两败俱伤，这神奇联盟之人就出现了，还真是太巧了。不愧是御神阁的第一娇女，我路过此地看到你们两位激烈的争斗，就没有打扰你们。御神阁和杀神阁的两位第一天骄闻言，内心更是泛起了震撼之意。听对方这话，好像早早就来到了这里，不过他们刚刚根本就没有察觉到对方的气息，他们也是对四御天神君提高了警惕，那凝重之色更加的浓郁了几分。真的只是路过吗？我看你是黄雀在后吧。玉瑶根本不给对方面子，虽然对方是神奇联盟的四御天神君，实力上也是碾压自己，但是他也不是等闲之辈，更不会惧怕对方。有气魄，的确紫色神量天元池是我这次的目标，既然你们已经受伤，这的天元池就贵本神君了，吸收这一整池中的精纯神元之气，我的实力将会更加的精进，所以不好意思了，如果想要与我争夺可以随时出手。四御天神君自信的一笑，或许是实力的原因让他那原本极品的容颜变得更加精致无比。这话一出，玉瑶和杀神阁的第一天骄面色极度的难看起来，不要说现在，就算是没有受伤的情况下，他们二人联手都不是四御天神君的对手。没人来争夺吗？没有的话，本神君就要独享紫色神量天元池了。四御天神君的目光扫了扫玉瑶他们二人，见对方没有说话，则是大摇大摆的将目光投向下方的紫色神量天元池中，已经很明显的感受到其中所弥漫出来的原始又精纯的神元之气。玉瑶和杀神阁的第一天骄也只能眼睁睁的看着自己刚刚彼此争夺的天元池被对方光明正大的夺走，拳头也是紧紧握了起来。就算他们再如何不愿意，也没有选择出手，毕竟他们还是理性的，如果现在直接冲上去和对方争夺，那么结局都是一样。六重天卫神的实力他们可不会为了神量天元池而去争夺，但换作是绝世神器和神火之物，那么就算是拼了命也会上前拼死一搏。就在四御天神君准备一人独享紫色的神量天元池时，身后便是传来一道霸气之声，这神量天元池可不能让你一人独享，如果你愿意，我可以与你一起享有其中的精纯神元之气。此话传入四御天神君的耳朵时，他的身躯也是停顿了下来，同时在场的所有势力之人皆是闻声望去，看到一批仅有五十道身影之人出现在他们的不远处。很快他们便是看到最前方有三道身影悬空而立，看其着装，在场之人也是很快知晓了来者身份，武神阁之人。不过看其样子，这批身影中实力最强的也就四重天卫神巅峰，好像藏青青不在这一支队伍。杀神阁和御神阁的两位第一天骄也是自言自语的呢喃起来，除了藏青青一人外，其余的武神阁之人他们根本不会放在眼里，而且仅凭这些武神阁的人来了也无法掀起多高的浪，甚至被四御天神君轻松的给击杀了。就在众人有些吃惊时，这些武神阁之人最前方的三人正是此前还在吸收绿色神量天元池的萧炎、吴雪、方太几人。我说了我们不是神奇联盟的对手，我们干嘛出来啊？这不是和找死差不多吗？方太双手抱头，有些气急败坏的蹦跳起来，一旁的吴雪也是有些疑惑的看着萧炎，自己与神奇联盟的实力相差太大了，为何萧炎要坚持出来去争夺一道紫色的神量天元池呢？然而萧炎只是淡淡一笑，他之所以这么做都是因为刚刚焚老让他如此做法，其实他也不愿意那么快就与神奇联盟发生不必要的摩擦，毕竟神奇联盟可不是目前的萧炎能够惹得起的。但是焚老却说在这紫色神量天池中有什么特殊的能量波动，让萧炎务必如何都要想办法去得到，这才让萧炎直接对着四御天神君说出有些调侃的话语出来。原来是武神阁的人想要与本神君争夺这里的神量天元池，你们有资格吗？四御天神君转身，那强大的气势直接是轰然爆出，对着数五十道的武神阁以众人笼罩而去。不好，方太也是圆转所有的神力在周围形成了巨大的防御罩，不过那气势实在是太过强大，还不到一个回合直接被这道恐怖的气势侵蚀下，身躯各个部位都传来无比剧痛之感，就连体内的神魂都激烈的颤抖起来。仅仅一道威压过去，直接将这突然出现的武神阁一批人瞬间击败，大部分皆是吐血倒飞出去，如果不是有方太的全力抵御下，
恐怕已经出现伤亡。说出手就出手的四御天神君，不要看其是一位极品女子，动起手来竟是如此的心狠果断。萧炎也是一脸愧疚，但是现在可不是他退缩的时候。先前经历过对绿色神量天元池的精纯神元之气吸收后，二重天卫神的实力也是有所精进不少。不过距离三重天卫神还是有着很长的距离，毕竟踏入了天卫神之列中，每一重天的突破都会越来越困难。